美国总统拜登将出发前往南韩和日本，这是拜登任内首次亚洲行。不过，在搭上空军一号前，拜登会先和芬兰总统尼尼斯托以及瑞典总统安德森在白宫发表重要谈话。芬兰和瑞典这两个冷战时期的中立国正式向北约秘书长史托滕伯格递交加入北约的申请函。Your addition to the alliance will make us all better at defending ourselves.拜登声明表达对芬兰瑞典加入北约的强烈支持，虽然土耳其总统埃尔段表态反对，但白宫国安顾问苏利文表示，相信土耳其的疑虑将可以获得解决，而北约最终会无意义的支持芬兰和瑞典加入。 The United States is prepared to send a very clear message, as are all of our European allies, that we will not tolerate any aggression against Finland or Sweden during this process. 拜登20号抵达南韩和总统尹锡悦会谈，也会跟科技和制造业龙头交流，并且慰问韩美官兵。北韩气候、能源、科技、经济成长和投资都在议程上。He will not visit the DMZ. He will not. He will not. Why not visit the DMZ? Just not on this trip. He will not. 在日本，拜登和首相岸田文雄将讨论经济合作、北韩以及区域和全球安全议题，并且针对六月的 G7 峰会交换意见，接着参与美日印澳四方安全元首峰会。美国也将公布印太战略架构。IPEF 美国参院外委会主席梅南德兹和共和党首席议员李契带领50名跨党派参议员致函拜登，呼吁把台湾纳入 IPEF， 强调这对于展现美国对台湾及台湾繁荣自由坚若磐石的承诺有无价的效果。苏利文这场简报主要是针对拜登的亚洲行，但是媒体提问除了有一些是印太相关问题，其他还涵括了乌克兰、北约、以色列以及海地。那么苏利文就说，其实这是拜登外交政策的一大特性，也就是在欧洲和印太战略上有某种程度的融合以及共生。TVBS 新闻黄松普、林家辉，美国华府报道。想扩大国际视野，掌握趋势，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